洲啊，最近因为欧洲持续高温，美的空调在欧洲直接脱销，而这一切的原因是他们的设计团队精准卡遍所有政策 bug。西班牙装空调外机，这属于外立面改动，必须经过全楼业主大会3%的同意。美的哪有什么外机，这是放在屋子里面架子上的，算内部电器。德国空调夜间噪音不得高于35分贝，美的巧了不是，我刚好设计的静音模式35分贝。意大利空调要安装，必须由专业资质人员完成，自己装罚款最多10万。美的这哪有装，这就是放在架子上的，打孔都不用。你看我们连墙件都没做，欧洲你这么玩是吧？美的宝贝，这叫定制。果然，当一个人开始反复确认规则的时候，他就准备卡规则了，简直就是无法选中之物来的。也正因如此，美的便携分体式空调在国外也是抢疯了，价格一路从800、900直接涨到2000欧元。网友这么火爆的机子，什么时候在国内上线啊？美的有的包又免安装的空调，美的移动空调35PT 同款双管变频制冷技术，搭载实打实3500瓦大功率强劲制冷，1.5匹强劲冷量，完美符合欧洲机型的快速降温、防热风倒灌优势，一机三用不闲置，不用打孔，不用外机，不用专业师傅上门安装，自带的万向滚轮，直接把欧洲爆款的清凉体验搬回家。好，靠硬核实力火遍整个欧洲的美的，这下你是真的出戏了。现在我允许你说，追我的人都排到法国啦。